肉末切条。尖条金针菇。尖椒牛肉。肉末豆腐。哎呀，真香！
太香了，宝贝们。吃饱了，拜拜。今天吃大碴子饭，这是酸菜粉条。辣椒炒肉。韭菜炒鸡蛋。大碴子饭太密了。
好吃了。拌土豆丝儿，酸酸甜甜的，这种好。嗯。